人家说这个礼物小心轻放哦，真的小心轻。哎，这个题目真的要考我吧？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。这是我的坏礼物。哇，这是什么？看起来在打吉他。没有。这个是坏礼物，不是坏礼物。我觉得是好东西哎。没有，我刚刚确定。其实我刚刚已经不知道是什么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鱼。这次很荣幸参加奇趣的那个客流量交换礼物计划，然后我目前收到了一个好礼物，这好礼物，对，这是奇趣送的好礼物，然后这些坏礼物非常的大只，镜头都开不下啊，轻松易风送的，这轻松易风送的，然后我们就先来开。我喜欢先苦后甘，那我们就来先开坏礼物好了。就是轻松易风的卡片。嗨，小鱼们，恭喜你抽到了我的坏礼物。虽然我们基本上在这个活动以前并不认识，但既然你抽到了我的坏礼物，那我也不会放水星抽下这个礼物，作为友好的礼物吧。轻松易风。如果这个坏礼物真的很坏的话，记住你了。来，我们来开礼物。这是彩图吗？有一个金色的、古铜色的金铜产具，好，我刚刚用来干嘛了？轻松易风，到时候等着被我活埋吧。纳米来。好，这是坏礼物。再来是奇趣的好礼物。我得说，我送的真的很好。真的很好吗？你说跟产值比吗？等一下。跟产值比真的。出来的秘密。不是玻璃，还是贵。这个礼物好多句哦，英文写那么多。哇，作文。亲爱的吗？这是第二。亲爱的。亲爱的。轻轻易风。第二项羽。第二项羽片，这是我们第 N 次合作了，跟是孽缘，什么孽缘啊？但是好的，我就不玩你了。我送你的是遥控飞机，遥控飞机，其实应该是空拍才对，但因为是 China 出的，怎样要挑起两岸哦，只能飞不能拍，所以去研究吧。PS 这个不用证照就可以飞，要拍你玩的画面到影片哦，考虑好不好？其次 OK， 这下面有一串句，不管它。然后我买的900块，900块。怎么不管它？订阅、按赞、分享啊！他奇趣说下面还有很大的句啊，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虽然应该也看不到，有个很亮。这个里面的。哇哦。这真是高级。这是什么？空拍机。这完全不会用。好，没有说明书。OK， 里面有说明书，反正到时候之后有机会再研究，目前就先这样子。好，以上就是我们的交换礼物，坏礼物是这个铲子，好礼物是这个遥控飞机，虽然我目前还不会飞。非常谢谢两位的礼物，那个轻松易风。轻轻易风。那个到时候等着瞧啊！谢谢奇趣的礼物。我们这个看流量的计划的交换礼物是按照流量出片的，总观看数出片的。然后由于我们的计划的集序是那流量里面最低的，所以才排最后一个。那个下一部影片它是最后一部哦，麻烦大家去看它的影片，谢谢大家。